位精神股东们开会了！今天韩美预计发货订单208台。那今天主要发货的型号呢是咱们的 B 款圆弧以及组合等柜。咱们的这款 B 款圆弧现在是整套的呈现摆放，非常的高端与大气，性价比超高。咱们这款 B 款圆弧最大的核心竞争力是制冷温度快，降温低，性能稳定。在环温36度的情况下，我们的温度达到零下26度。第二个核心的竞争优势就是我们跟竞品相比，同样的款式，同样的尺寸，咱们韩美的 B 款圆弧性价比高，性价比高。欢迎对 B 款圆弧感兴趣的老板们到我们工厂来实地考察。